超级简单的啊，凉拌面，酱汁浓郁。咦，切点黄瓜丝儿啊，这个黄瓜丝儿你别切太细。 太细了，拌了不好吃。4大勺芝麻酱啊，我用的是2八酱，就是芝麻花生混合的，我觉得这个更香。我做的是3人量啊，就是我自己吃1个人的量，我老公吃2个人的量。加温水，把这个芝麻酱给它卸开，慢慢加啊，一点点的卸。芝麻酱调成这种酸奶状就行了啊。煮1锅开水啊，然后下入洗干净的冷面，这个冷面就是我们东北这边的冷面，如果没有用别的面条代替也行。冷面水开了，煮个2、3分钟就行啊。要是别的面条，你得给它煮熟。其实最好是粗一点的面，吃起来筋道。冷面煮好了，咱给它捞出啊，给它过一下凉水啊。面条投凉空开水之后，咱们加入黄瓜丝和香菜，这个根据自己的喜好来就行啊。多挤点酸末进去。刚才调好的芝麻酱到里头，加入2勺白糖，2勺熟芝麻，满1勺蚝油，3勺生抽，4到6勺醋，这个根据你能吃酸的程度酌情增减一下啊。2勺芝麻油，1茶勺盐，1茶勺味精。不吃辣的到这一步就可以了，给它搅拌均匀就可以吃了啊！别看它不好看，味道真的是美极了。分出来1份不辣的给我对象。如果你吃辣椒，1勺油炸辣椒面啊，再来点，搅拌均匀。这个凉拌面它就拌好了。再加点辣椒。这个辣椒面就是芝麻和辣椒，加点盐，用热油一烹。没吃过东北冷面的朋友啊，真的可以找找东北冷面拌一个试试，它又筋道又爽滑。